题要带您来看的是，出道11年的林凡最近以新歌《重伤》抢搭爆红的偶像剧《犀利人妻》，结果让跌宕谷底多年的歌唱事业再度咸鱼翻身，入围了金曲奖的女歌手。爱那么伤，伤那么重，我不想。好，你可以听到刚刚这是林凡很好听的歌声，而昨天他获知自己入围了金曲歌后之后，他笑说自己好像在做梦一样，因为他回想说当年林凡其实和周杰伦、孙燕姿同期出道，他曾经长达5年却没有办法发片。林凡他说他也曾经流泪问自己说，难道他真的不行吗？而最近林凡因为容貌跟刚刚出道的时候的模样差很大，因此还被人怀疑说整形。而被问到这件事，林凡否认他脸上有动手脚，不过坦诚有想开眼头，让双眼看起来更有神。